咱们的垃圾桶能拿走吧？这个垃圾桶可是我花钱买的。拿呀。还有这些糖，咱们每次买咖啡的时候留下的，不能扔，这都是我花钱买的。果然是北京小妞啊，果然是省钱呀、啊。这壶，这烧水的壶拿走，这是我都是我花钱买的。这架子拿走，这都是我花钱买的。这两个柜子都是我花钱买的，上面所有的吸铁什么的都是我花钱买的。哎，张伟勋，咱们的灯是我买的，我花钱买的，得卸走。灯也卸走，咱们自己加装的灯吧。好吧，送给这儿吧，好吗？但是灯泡我得拿走，因为是我花钱买的。灯泡，一会儿拧下来，别拧下来。叫什么抠？你谁？这么大？是我的，玩具。我觉得你太过分了。什么玩具？就是我前两天补款的那个。但是现在我是管理钱的人，责任，你知道那种责任吗？但是这个玩具是我自己挣钱买的。什么时候啊？我用我的智商挣到了这个钱，在不演戏不做公司的情况下，我还怎么能挣钱？这就是我的能耐。狡辩。这就是我的能耐。倒爷，倒爷，这就是倒爷。你别管我倒什么，对不对？我是出了这玩具呢，我还是进了这玩具，我倒出来了。红女生很有一手哎，没词了吧？没词儿了。You MC baby。